道咱俩玩一把假一赔三不？就咱俩玩，我花10倍的钱买你一条腰带。我的天哪！看老王一己之力挑战鱼岛两大商人，假一赔三爆笑如雷，剧情跌宕起伏，节目效果直接拉满。不出篮子，一个扔仨，三个扔九，九个最后摆一半。有可能你1.9亿只卖我一条腰带哟啊！把空间都拉满了，准备好鉴定18条。哎，你别一起扔啊，我一点体验都没有啊！馒头，这是直接认输。就是这一个腰带，我现在欠你1.8亿，好不好？鱼岛腰带应该1.8亿够了啊，我欠你1.8亿啊。然后这一个是白板在这过程仨，仨在白板过程9个，九个在白板的话还我1.8亿的9000万哦，好不好？来，3、2、1炸 ！No！ 1.8亿买了个清新三叠腰带，我是赚了还是赔了？有意思哦，好像没赔啊。烦恼这样，我把这个腰带给你，我不欠你钱，咱们重新玩一次。兄弟们，你们说行不行？就这腰带，我抵1.8亿的债，然后呢，我再重新玩一次假一赔三啊，好不好？来，烦恼，给我炸！好，烦恼再赔我仨。好，现在玩出性价比来了啊！再来三个白板，我求你了，再来三个白板，要出等于后面再出啊，要出等于后面再出，后面的9个再出。王哥势必要找回丢失的面子。不要蓝字，不要特技，不要特效，我要白板。OK， 再来9个。这9个如果还是都是白板的话，他要退我1.8亿9000万，我到时候再秒9000万给你就行。烦恼啥玩意儿啊？准备不充足啊啊！回去求过去了，这商人不行啊，实力不够啊，他妈扔几个腰带不够了，不够了，你跟人接假一赔三，你在这啊？不够你去别人摊位给我秒去。好家伙，9件开始，不要拦字，愤怒特技，愤怒无级别，无级别特技。要不然就给我出最好的蓝字，要不然就给我出最白的白板。如果这9个再是白板的话，他要退我9000万。第5个白板，第6个诅咒之伤，第7个白板，第8个精致，第9个坚固，蓝字好多，然后是白板，然后是白板，然后白板，然后白板啊！完了，你交钱了，烦恼先欠着吧，钱。游戏币比例太贵了，等比例便宜点，我再干点啥？什么烦恼？我先欠着你。这游戏币比例太贵了，咱们鱼岛比例便宜的时候再给你啊。应胜在吗？应胜。烦恼借我1.8亿，我要找应胜玩军火。你这人有点意思啊。王哥找应胜玩军火，烦恼哭晕在厕所。来了，我要白板。可以，再来3个啊，顶多亏6个。应胜开始吧。再来3个白板，不要特技，不要特效，不要愤怒。我操，完事儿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我现在啥都没有，欠下了3.6亿啊。人在家中坐，欠款天上来。欠1.8呀，第一个秦星换的，秦星换的那个完事了，然后在烦恼那儿玩2次，第一次秦星换了一个，就出秦星换了嘛。这波烦恼和应胜都是赚的，现在就我亏啊！兄弟们，干烦恼还是干应胜？好，等会儿一起算账吧。1.8乘以个3，5.4亿。应胜你不是应胜你走吧，你赚了6个腰带滚吧啊！接下来的事情交给我跟烦恼，烦恼来丢我吧。真没面子。来吧，开始。再来3个。可以，哎呀我去啊！一到357这还是哥们儿啊，就是10个腰带的钱，非得给你鉴定13个，没看出赚哪里？你拿十个腰带的钱鉴定了13个，几率上占有了优势。哎，我把这个9条腰带的钱退给你，我再给你1000多万不就行了吗？啊、我不鉴定不就完了吗？烦恼，啥赖鬼，财匪王哥莫属。我后面这9个。出了一个蓝字，我就不鉴定了啊！我再留着卖，腰带专用啊，肯定不能点了，万一有蓝字呢？哎呀，烦恼准备一下，烦恼准备一下，连续5个白板了，6个白板，7个白板，
8个白板，9个白板，10个白板，再来3把白板，11个，12个，13个。烦恼再退我9000万。后面的再全出白板也跟你没关系了啊！这样的话，我5.4亿，5.4亿啊，再减去0.9啊，我只需要再退你4.5亿就行了啊！你钱退的可真快呀、啊，好兄弟啊，兄弟们，等于我这1.8亿，等于我花9000万鉴定了13个腰带啊，9000万鉴定13，一个腰带692万，第一波让你装逼啊！现在的话，你给我丢了9000万，我还是欠你5.4亿啊！整来整去越欠越多，王哥主打一个开心。5.4亿，你再丢我0.9，5.4亿，烦恼我欠你6.3亿啊！烦恼你再丢我9000万，我欠你6.3亿啊 ！OK 吧，算得明白吧？应声，给我回来！年轻人嚣张跋扈，来吧，先鉴定后给钱，没事，没准只给9000万就行了。一个腰带对700万，可以，再来仨。我要白板，我要白板，我要白板，要出极品，下播再出，可以，再来9个。刚才硬生赚了我6个腰带，我又拉扯回来仨啊！哎呦呦呦，哎呦，换到鞋了，换到鞋了 ，OK， 硬生没腰带，换到鞋了，鞋比正常贵，换到项链了，我操！啊哈哈哈哈！这波血赚，兄弟们，这波血赚了。这回轮到硬生，哭晕在厕所。这波出点东西吧，我不想再要游戏币了，我要出点东西。鞋子专用没法点，我175级的哈，来个特技，我今天6.3亿鉴定，就看最后的仨了。1.8亿打包了13件军火，应该还行吧？第4个白板，第5个白板，第6个白板，第7个白板，第8个蜘蛛精，完了啊，假一赔三结束了，碎甲数556159，兄弟们，今天你们告诉我谁赚了？我鉴定了6.3亿的军火全是垃圾，硬胜3.6亿卖了19件军火，20件军火的钱给了19件，但是他不为贵，硬胜没赚，我血亏，烦恼也没赚。